环境部举办113年度秋冬季节空品不良应变启动会议暨加严空气品质标准发布记者会，部长彭启明表示，现行空气品质标准过去以较长时间平均浓度计算，但当 AQI 达预警等级时，民众早已暴露多时而未能提早防护，因此该以小时计算，浓度达 AQI 红色警告等级时，即在空品监测网及环境即时通 APP 发布防护通知，有利学校或敏弱族群采取防护措施，较过往提前至少2到4小时以上预警。可是基本上呢，我们过去的空品的策略是从减多少，它其实是跟那个近邻是有点脱钩的，所以现在呢，我们很想要把这个近邻的路径把它放进去，因为现在近邻呢，我们过去2030年是24+1。可是呢，现在我们期待有一个更新的目标，因为总统府开了一个国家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从上而下，现在正从上而下，从下而上，现在正在提目标，一定会比24+1来得多，而且呢，会从2030、2032、2035会有几个数字会出来，等到这个近邻的这个情境一出来，这个就会联动到我们公平的策略。所以这个呢是完全是一个新形态的一个思维，好，基本上我们必须从这个气候变迁、近邻政策、健康效益。什么是健康效益呢？就是说我们减到一个程度之后，我们必须把减量跟健康效益画上一个关联度，我们才可以算出我们减碳的更多的成本。不然的话，我们减这个空污哦，到底好或不好？当然好，它还要更好，但是一定有一个极限。那要做这件事要怎么做呢？首先就是要把温室气体减量的目标搞清楚。这个是过去定的2019、2020到2050年，但是我必须说，现在我参与在里面的讨论已经有一点不一样了，所以我们希望未来可能，目前我所知道，快的话2个月后会有一个新的数字出来。我们希望把近邻的目标，到时候的情境，甚至说各位知道，我们到2050年，可能我们台湾的人口只剩下1700万人了。那这样的一个情境呢，就可以连接到我们的空污的情境是多少。首先把目标搞清楚。那我们空气品质的目标当然是未来会越严越好，然后这个呢要考虑到能源、气候、排放控制跟碳费。好，各位知道马上明年1月1号要开始收碳费了，收了之后其实大家都有压力，都会开始改变。这些呢可以丢到我们现在未来会用的 Amicus， 虽然过去有用，但是我们未来环境部会大规模的来跟大家来使用，一起配合大家一起来做，这个呢就可以算出来决策系统。这个里面呢，除了全台湾之外，也有一些各县市的，所以这些事情我们环境部做了之后，都会让各位的伙伴能够一起来做试用。那这些呢，到最后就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政策的依据，成本效益，或是健康跟空品的效益，或是能源跟空品的效益，这个都会出来，这个关系就会出来，这个会帮我们更容易确定说未来我们什么时候空品的管制目标可以更严格，可以到达一个目标的一个水准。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近邻跟空品的共效益，这个必须要从两个，一个是温室气体减量跟空气品质改善把它合在一起。我们过去呢是可能是空污减多少 ，NOx 减多少 ，SOx 减多少，或是说从这个汽机车的排放去推估。但是这个推估如果套用在气候变迁里面，还是有一段距离。我们希望今年度开始，可能在未来这几个月开始，可能要花上1年的时间。能够算出一个结果，才能够让大家知道。那第二个呢，就是说空品不良的应变，其实我们过去有一些局限。第一个呢是区域很局限，可能就是一个区域。第二个呢，措施还没有办法很精准。各位，我觉得有时候我以前在民间的时候，看到我们环保单位每次都发的新闻稿，跟上一次应变的新闻稿都差不多 ，copy paste 就可以了。这个其实是可以有一些改进的空间。那另外一个呢是防护通报会延迟，因为我们的 AQI 是1年，一天一个数字的。那我们现在怎么做呢？会有一个新的做法，区域联防。哦，这个会有我们待会张市长来报告。上风处的空品区如何的配合应变？第二个呢，精准应变，因为如果是粒状物或是臭氧，它的策略就完全不一样。最后一个呢是受体的保护，我们呢会把防护的通知提早2到4个小时，也就是说未来这个工作有赖于我们中央跟地方还有县市之间一起来合作来推动这个事情。那要怎么做呢？首先刚刚讲的什么是受体时间减短，我们今年会推出一个逐时的 AQI， 我们过去 AQI 是1年1天的哦。那我们现在呢，第一个是
新增一个小时值出来，所以民众通报的时间点会比现在来看的话，会提早大概是两个小时。就如果小时值可以四个小时，我们也就是提早四个小时前就可以知道这样的结果。这个比我们有时候AQI PM 2.5 哦已经红色了，那可是呢这个我们的感受到已经是那个很严重了，可是还是还没有变颜色变灯号，所以基本上这个是可以提高我们的一个做法。那民众怎么可以得到这个资讯呢？我们这个未来的环境部，我们的监资司特别提供了一个逐时的，那就是小时浓度达到防护警戒值的区域会提供给大家。这个就跟过去不一样，因为过去是一天一个数值，现在呢会拥有逐时的，所以这个呢可以更精准的及时显示及时的浓度，达到防护的提醒。所以当然啦，我必须说做这件事情也会让我们的很多的民众会有一点开始会有点不一样，有一点麻烦。但是呢，这个都是积极保护学童或是每一位国民的这个健康的角度来做这个事情。另外，根据过去空品不良日数统计发现，在特定天气形态下造成虹害的比例较高，因此面对今年秋冬季节，环境部将建制区域联防，在特定天气形态下空品不良时，上风处空品区也会同步启动应变，期望上下风处空品区共同应变，减缓空品恶化。记者温俊台北报道。